赶紧穿鞋，小姐，小姐，哎，快！咦！我不嫌弃你，你吓死我！我们现在困在地铁里边了，那水已经很深了，我们地铁里边已经到腰了。大家能看到朋友圈的话，帮我们报个顶。我们在沙口路，我们离沙口路很近，沙口路地铁口5号线，这样大家帮我看一下，转发一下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！哎呀，有个小孩子，一个孩子，一个父亲。哎呀妈呀！哎呀呀，小孩冲跑了，人冲跑了。车厢呢已经到腰了，过腰了。往那边去。外边看到没有？外边水更高，车厢外边水更高。吓死我！现在手都是抖的。还有个女的在里边已经不见了，这个男的下去转了一圈，没有找到人。哎呦，抖死了！你后边，你报道！呀，我靠啊！正大东门真的是海啊！我操，真的他妈是海呀！那个车飘起来了，我操！见过这架势吗？我操！